今天要来介绍赤牛角的印章，我们都是采用天然水牛的角，每个赤牛角的印章都可以看到牛角星，有独特的天然的牛角纹路以及半透明的丝透质感。牛在我们文化中是有勤劳的象征，具有坚毅沉稳、精力旺盛的含义。那牛角的话，硬度跟密度都蛮高的，很适合做成印章。那每颗赤牛角的印章啊，都是独一无二的纹路，全台有七间门市都可以来挑选喜欢的纹路，做成自己的印章哦。